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小胖彬彬在美国。我是最懂美国税务的房产经纪彬彬，我是最懂美国房产的税务师小胖。播完口播了就说正经事。好，正经事呢是说今天我们来到 Lake Forest， 非常低地税，就是没有 Melrose 的社区，没错 Serrano Summit， 我们来拍 Oresti 的4户型。这个Oresti 一共有4个户型。我们拍2个户型都是我喜欢的2户型跟4户型。对，然后4户型呢，是因为2户型在前面的 corner，这个在后面的 corner，这个买好呢还有景，而且价格也便宜，对吧？那我们今天为什么来拍这个呢？其实是有原因的。什么原因呢？就是我们之前带了一个客户，这个客户呢是一个年轻的夫妻，对吧？然后呢，跟我们的职业一样，因为他也是一个会计师，然后我们就挺有的聊的，我们就带他看这个房子嘛。是的，他这个房子的时候呢，我突然发现一个问题，我就笑场了，当时就是太太跟先生就是意见不同，对，会有意见不同。其实我们经常带客人看房子的时候，都会有意见不同。是，其实我也想问问，就是大家啊，就是您在买房子的时候，家里谁拿主意，或者是卖房子的时候，家里谁拿主意，不光谁拿主意，就是出现意见不同的时候怎么办？对，你怎么处理？对，因为其实我觉得有时候挺难的，因为为什么呢？比如说太太有太太的想法，先生有先生的想法，就是如果一个房子都想满足2个人，就必须会有退让，很难，对吧？就必须会有退让。但是呢，我先说说我们家吧。我们家是这样的，你说了算，你就不用退让你们家，不仅是你们家，哪儿都是你说了算，对吧？没有，就是我觉得家里有一个是有主心骨的，但是呢，其他人呢是可以讨论有意见的，但是以主心骨为准。然后比如说大家有任何意见，这个主心骨是可以退让的，对吧？我觉得这样是比较好的一个情况，是吗？我觉得是这样的。我觉得如果真的是，比如说5个人投票，那肯定是3比2，那肯定是有人要退让，对吧？那不可能是谁的意见都听取，然后综合来看房子，这样永远买不到称心合意的房子。你觉得呢？那我是一个特别在家里我是很强势的一个人。对，你特别强势。你不要说我啊，说你自己。我特别不许去他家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太强势了，好像你不强势似的。我先说我不，一会儿我再说你啊。我呢，的确我是一个很强势，笑什么笑？我虽然很强势，但是我觉得吧，就是家里的事情呢，就是，我要怎么样的话，就我可能不太愿意听别人的不同意见，这的确是我的不好的地方。但是我在下决定之前，我肯定是充分考虑过不同的因素的，对吧？就是任何一个人下一个决定，他都会考虑他所考虑的所有因素。可是我也在改我自己，我们都很强势。我们在下决定的时候，考虑别人的因素，也许我们认为别人是那么想，但是别人不是那么想的。但我已经判断，我考虑肯定不会考虑别人怎么想。我一般不考虑别人怎么想这个问题。我考虑是，比如说买房子，我要哪个房间要有什么功能性，这个厕所它需要有什么样的设施。对呀，所以你也没有跟家人商量。我不商量。对呀，对。但是我会从侧面去收集这些信息，但我不想去收集他们的意见。我真的不太喜欢，每个人有不同意见，这就很难决定。然后你做什么事情都会有不一样的意见，就很难往前推进。对呀，我觉得家里就是要有一个话事人，我就是这个话事人。不是，我觉得是这样。所以刚才我视频里说，我说主心骨嘛，就是家里这个主心骨呢，会决定一些事情，就是大家会分工的明确，因为大家找我买房很多都是家庭，就很少有单身找我们买房子。家庭呢，既然已经磨合了很久了，就肯定有一个是大事做主的，一个是小事做主的，对吧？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，就是能很好的买到一个房子。你没见着有的买不到房子，就是各持意见，谁也不退让，这样真的是很难买。我们也没有让客人好像，但是我身边的朋友有啊，对吧？那好了，那刚才说完了，我的确是一个很强势的人，这是我有我的缺点，但是这样的行事方法呢，它有它的优点，对吧？就是效率很高，对 ，efficiency。再回到你的身上，你说啊，有人主大事，有人主小事，我就想采访一下你们家大事小事都谁管啊？我们家小事我不管，是吗？不，在这里呢，其实，在视频里呢，也是就是因为只有我们2个人嘛，我们2个私下都会说，其实我们2个在家确实是有点强势了。然后呢，其实也经常会互相检讨。
就是觉得说是不是下次换一种说话的方式会更好。的确是。然后其实今天我们就像扯家常一样了，但是说起来买房子这件事呢，我觉得大家都会有不同的意见。是，那该听谁的呢？我觉得啊，首先的大框架是这个家不能散。对，就是不能因为买一个房子就是吵得人仰马翻了。对，这是我接受不了的。没错，你还有装修。对呀、你说我再强势，我们家没吵过人仰马翻吧？因为买房子啊。因为装修从来没有吵过，是对不对？我们顶多是可能因为一些小事上，但是没有因为这种大事去吵，因为大家都希望这个家庭和睦。我觉得大家如果就是所有的夫妻，我们的客户也好，都基于这个去看房子、选房子，就不会因为买房子吵起来。对吧？在这里我们也可以给大家一些建议，比如说你买房子的时候，一家人可以坐下来先讨论，没错，大的方向是什么样？比如说我是要买一个 single family 带院子的，还是说我要买一个 condo 不带院子的？对吧？有这个统一意见之后，小的问题再去协商，要分清主次。其实我的想法跟你不一样，我的想法我通常跟客人这么说的，我是怎么样的？你看，我买房子也是，我就是带我爸妈先溜，先大面积的撒网，然后每个看，每个看呢，然后我们做好记录，可能看了2次3次以后，我们就说我妈妈喜欢什么样的，我爸爸喜欢什么样的。我喜欢什么样的，然后都不一样吧？对，都不一样啊。但是它会有共通的部分，我会把共通的部分收集好，然后再去有针对性的看大家都喜欢共通部分的房子，然后可能更多的是我，因为我住嘛，他们也不跟我住。就是你现在刚买那个，不就你爸不喜欢吗？就是反正是他们也不看我买的多好，我们家都喜欢。但是呢，就是也有他喜欢的地方，不是说他都不喜欢，对吗？对。所以我是这样的，我给大家的意见就是在看房子的时候呢，不管其实大家找我们看房，大家都知道我是一个，就是我们不太怕辛苦的人。我是觉得说不管多小的房子，多大的房子，对，我先带客人看。就是因为我们有好多客户都是第一次看房子，是或者第2次看，我也不怕做无用功。就是我觉得说，我给大家意见啊是先看完以后呢，你还记得我们3番的那个夫妻俩吗？人家做很详细的一个 record。我们发现年轻一些人的这个客户啊，做的这个笔记都很多，对，都拿着本来的，对，他会做一些 note，这样就很明确，这样非常明确，效率也很高。对，然后做完 note 以后呢，第2天、第3天看的话就很有针对性。对，反倒是特别大的客户的时候，他就是看感觉，这个大的院子也好，什么都好。对，这可能就是因为人是挣大钱的嘛，挣大钱的人是靠感觉的，挣小钱是靠努力的。那我们好好努力。真的，我觉得说，但是看感觉，他也知道他心里有一个蓝图。他知道他要什么样的，所以呢，在这里呢，我们今天讨论的话题，大家想必也知道了，就是说，您不是都聊完了吗？对啊，就是啊，我就是总结一下嘛，就是大家买房子的时候，如果出现矛盾，我们应该怎么解决它？我们应该怎么样？包括工作中也一样。还好我跟你不是一家人，我跟你说啊。要是在真的一家人的话，房子没法买。我跟你说，真的。我们俩工作中吵得非常凶。就是题外话，有一次我们实习生坐在那儿，我们就因为很小的事，我们就大吵起来。然后那叫吵吗？那就是你在发怒，好不好？你也在嚷嚷呀？我没嚷嚷，我什么时候嚷？你这个白眼翻的真的是有够娘的。然后，anyway 啊，但是我们的性格好就好在说，我们说完就完了。我们从来不憋着这件事情。我也觉得大家买房子就是，您觉得这个房子有什么不好的地方，就直接跟经纪人讲，或者直接跟家里讲。对，我觉得这样会更好，这样会更顺利买到您的房子。对，我们也可以收集更多关于您的信息，能够更精准的给你推房子，没错，效率也会高。没错。好了，那说了这么多，其实大家也知道了。那您买房子的时候呢，多看，然后收集家里人的信息，有一个主心骨，然后这样的话就能更好的去买房子。如果有一些比如年纪稍大的呢，我们也会帮客人去做一些 note，我们帮客人去写下来，比如说持有成本啊、地税啊，各种杂七杂八的东西，因为这也是我们 agent 应该做的。是。那好了，那宣传完我们自己该做的事情呢，我们就带大家看房子。对，我们今天来呢，大家前面也说了，看的是 Oristi 的4户型。我们先去拍完以后，我再给大家讲一讲，说我自己为什么蛮喜欢的，还有它的地税和学区。是。
今天我们来到 Lake Forest Sonona 这个社区，我们看一下 Oresti 的四户型。这个四户型是我自己很喜欢的，因为呢它是 corner lot， 买好呢还可以有风景。它的3层呢是一个 open space， 是一个开放的空间。我们先进去看一看。一进门呢是一个影壁，我们从影壁这边走，来看一下客厅、餐厅跟厨房。我们来看一下细节，它跟2户型的区别是，它其他4个卧室都在2楼，它1楼没有卧室。1楼呢也是相当的敞亮，大家看一下它的落地窗，在餐厅的位置，它的落地窗比2户型还要宽，它的光线更好。而且现在剩的呢有8套，其中有3套都是南向的，光线会非常的好。大家喜欢呢可以联系我们，我可以帮大家去排队。那我们1楼看完了呢，我们去2楼看一看4个卧室。首先一上楼呢是一个洗衣房。洗衣房离主卧很远，所以互不打扰。在洗衣房的后面呢是第一个次卧。这个次卧呢是一个套房，它有自己的卫生间跟淋浴。那我们往回来看第2个次卧，第2个和第3个次卧呢是共用卫生间和淋浴。在第2个次卧斜对面呢是共用的卫生间和淋浴。在它后面呢是第3个次卧。最后呢，我们来看一看主卧。在主卧的里面有一个步入式的衣帽间。最后我们看一下主卫，干湿分离的设计，2个洗手台。好，2楼的4个房间我们看完，我们去3楼看一看它的亮点，一个 open space。3楼呢是一个非常舒服的敞亮的 open space， 可以作为活动房，也可以作为书房。我们可以买到带景的。3楼呢还有这样的一个 patio。好啦，我们看完这个4户型，你说吧。首先呢，这个4户型现在好像是要排队的，因为目前是已经 release 的房子都卖掉了。因为上次我们的客人那天很喜欢，我们就是要回办公室签合同了。对，结果他就现场卖掉，告诉我们卖完了。一签合同告诉另外的冷那儿的 agent 卖完了，卖掉了。对，那个房子真的好好。对，当时是多少？103万多一点。对，而且是带景的。对，所以这个房子呢之后还会有带景的，是在 corner 的。对，但是只有3户带景的咯。对，然后可以排队。对，之后呢，这个户型呢是 release 8个，release 8个，但有几个呢真的不好。如果是买这个户型，我建议大家不要买那几个，因为那几个是
北向是阴面的，阳光不好。它只有3个是阳面的，跟样板间一样，阳光特别好，对，而且还是那条街是前面没有遮挡，是带景的。对，当时你想这个房子2400只有103万，我觉得很划算，很划算。是的，是的，对对对。这里物业费也不高，只有215块钱，而且它的这个物业设施都很齐全，它有一个很大的泳池是带景的，没错，然后它有 clubhouse， 还有各种的这种网球场等等的设施都很全。对，我自己很喜欢，最关键是它地税又很便宜，持有成本很便宜，是没有额外的地税。对，103万买一个带景的，在尔湾是不可能的。是，但是它跟尔湾只有1街之隔。对，其实可以退而求其次，我为什么一定要买到尔湾呢？这是我的想法，而且涨价的空间是一样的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如果大家喜欢，就点击订阅关注，打开小铃铛，对，加我们的微信，我们带大家看房子或者给大家拍一拍。那好，那就这样，再见吧。